迎来到泛泛之交。今天要教大家做的甜品是大米冰淇淋。首先要准备的食材有米饭、糖、牛奶、冷冻莓果、黄油、稀奶油。大家赶紧截图保存起来。一切都准备好之后，锅中加入米饭、稀奶油和牛奶，搅拌均匀，煮25分钟左右，持续搅拌以免锅底烧焦。将煮好的米饭倒入料理机，加入奶油、砂糖，再用料理机搅拌至浓稠状。倒入准备好的可爱模具，加入喜欢的水果，送入冷冻2小时。冷冻完成后，超健康的米冰淇淋就大功了。上面放上自己喜欢的水果以及饼干做装饰，就可以品尝到健康的米冰淇淋啦。简单又好吃，赶紧试一试！